赵小刚。Oh no！ 刘震英。我觉得陈真是好的，但是有的时候你也不知道你碰到哪个群的经纪人，经纪人的口味是什么，我不知道，绝对会是可惜的，差一点点。到目前为止，赵小棠在珀莱雅《最优的我们》当中出战四次，获胜率100%。接下来的个人优化决选里没有你，你有一段时间不能登上舞台了。不不，我只以为这是一场梦而已啊，还在进行，是不是？没关系，没事，没什么。有什么要跟大家说吗？跟兄弟们说，跟自己的教头说。嗯，对不起教头。千万兄没有对不起这种事情，对。还有兄弟们，没有没有。然后恭喜水水，因为她特别努力的一个女孩，她在下面还有很多的自己的表演，然后她还要跟我一起做这个节目。她其实你看着她，其实她很大大咧咧，然后很那个什么，其实她性格挺可爱的，对，因为她挺相信人的。我是她对手哎，但是她还挺相信我的，让我去做这个作品，而且他那段舞蹈，他不想假的。我说不行，我觉得你得展现一点不一样的东西。水水他，我知道他会跳民族，而且很厉害，所以我让他把他的特长的东西加到我们这个节目里面，呈现节目是最重要的，是吧？然后我会继续努力的，谢谢大家。比他少了三票挺好的，就还是有那么多人支持我就好了，觉得挺感谢的。